say， 好的 say， 30毫升酒刀哎、欸，谁怕谁来使馆，感觉是对我赤裸裸的嘲笑。Hello， 大家好，我是 Amy， 我又来啦。2020年转眼间就已经过去一半了，小伙伴们在家里有没有练就什么新的技能呢？每当6月份过去，7月份到来，这个时候我们就会来做空瓶记，真是一个让我欢乐让我愁的主题。因为每一次空瓶记录的时候，我都觉得哇，要大费周章，要做非常多的功课，然后视频一般也会比较的长，所以这次空瓶记的内容呢，我不会把我所有的空瓶都拿上来说，我会主要挑一些我觉得是我自己心事的东西，或者是我觉得值得跟大家讲的东西。那如果是我以前的空瓶记，或者是使用产品里面多次提到过的，或者是我觉得这个东西不怎么值得拿出来提的话呢，我就不会放到这支视频里面来，或者是会比较快的带过。那2020年上半年我使用的空瓶就呀，都在这里啦，看起来真的没有很多，对不对？这次同样的我也做了功课笔记。Wow. 上一支空瓶记好像有小伙伴提到说啊 ，Amy 这个产品里面成分说的那么好，但是你之后又说效果没有用，这不是自相矛盾吗？那我自己的感觉说，这个产品的成分是不是在那个地方，它就是在那里，是客观的在那里的。它里面有什么东西，我会直接客观的介绍给你。但是使用的感受呢，是我主观的感受，就会根据你自己的个人肤质啊，或者是你使用的习惯啊，具体使用方法，甚至是你所处地区的不同，这些种种的因素而产生一些变化。所以说我用起来没用，不代表这个产品不好。但同时，如果这个产品的成分客观上来说非常的厉害，你自己不去好好使用，或者是它不适合你的话，那其实它也不会达到一个非常好的功效。所以有一说一，我的感受怎么样，我会直观的告诉你，但它成分是什么呢，我也会客观的告诉你。最后呢，就是要你自己来判断啦。那我自己的肤质呢，是混合皮，冬天偏干，夏天偏油。好，废话不多说，我们直接开始吧。哦，打到自己了。第一号产品呢，就是我们这个噔噔 Vital 的一个 Densifying Treatment Shampoo。 自从来到加拿大之后，我就开始不停的脱毛。大学的时候并没有特别的在乎这一块，就是觉得说反正仗着年轻毛多嘛，就没有关系。但是当你步入社会之后，包括你的工作压力、种种压力以及年龄，随着年龄的增长， OK， 你这个发际线就越来的越秃了。我发现你的发量真是少到，我觉得我现在头发是我20岁的时候的1/3，我现在也20加了，没有到30，好不好？但是就是刚到20岁，19岁啊的那个时候，哇，那个发量真的是。所以近期呢，我就开始各种用力的关注生发产品、防脱发产品。那这一支洗发水呢，是我从坤仔的频道里面发现的。我用完这一瓶大概是用了一个月多一点点，然后那个时候呢，这里的发量啊没有感觉有多么大的变化，但是我会明显的发现哦，我发际线，不知道你们可不可以看到哦，这个地方的小毛毛，就是胎毛两边这个小毛毛，我有看到明显的增长，变长了，然后便秘一些了。虽然没有说到完全填满了，我这个地方还是略秃的，好不好？但是哎呦，就看到没，这些细毛是有变多的。于是用完这瓶之后，我又去囤了2瓶，现在也正在使用。那这款洗发水呢，主要是针对女性的暂时性脱发哦，就是你脱发呢是因为一些比如说季节、药物、孕期，甚至是你的节食、运动、压力等等的暂时性的脱发哦，那么你就可以用这款洗发水，它是任何发质都适用的。里面的成分呢，主要是有一个葡萄籽的提取物，包括银杏，这两个都是防脱啊，帮助你头发生长得更快的一个成分。官方介绍是说，你要先把它抹到头上，揉搓之后呢，洗掉、冲掉之后再上第二遍。那第二遍了之后，你就让它停在头皮上2分钟之后再清洗掉。那我自己呢，是直接忽略了第一遍，我就直接是从第二步开始了，因为之前没有认真阅读说明书。原来应该这么用啊。那刚刚效果也说了是有的，那使用感受就是它的起泡不是非常的多的那种，算是压到了我的底线。它不是完全没有泡，但是你要挤很多才有泡，所以使用量也就比较大一点。但是它是可以把你头发洗干净的，洗完之后头发不油不涩，是比较刚好的那个程度吧。然后味道呢不难闻，然后也没有明显的冲的香精味。再来，它是针对女性设计的哟，所以如果有脱发困扰的女性小伙伴的话，可以去尝试一下。它不是完全防脱，不是完全防脱止脱，但是它是有效果的。因人而异哦。第二个产品呢，是 Aveeno 的 Calming Body Wash。
扁成这个样子了。你们会不会洗完沐浴液之后都会扁成这个样子？因为你要把最后那点挤出来。那这一款根据它的名字就知道它是帮助你舒缓放松的，里面含有的成分呢是薰衣草、洋甘菊以及一个依兰，那这三个成分都是让你更舒缓啊、镇静、心情愉悦，就是非常适合睡前使用啊。我自己是睡前洗澡啊，我知道小伙伴喜欢白天起床之后洗澡，那可能你起床之后洗澡用了之后会更加放松吧，你可能就是需要另外一种让你 energize 一点的沐浴液啊，那这个就是比较适合睡前使用。它的味道呢，我觉得洋甘菊味会更多一点，然后是非常舒缓高级的那一种，真的就是让你愉悦，不是那种很廉价的香精感那种感觉。每次用完之后呢，就会觉得啊，自己是精致猪猪女孩的那种感觉，我有好好对待我自己。它起泡量很 OK， 洗完之后皮肤也不涩不干，不会很油，推荐大家去买来试试看。下一个空瓶的沐浴液呢是这个 Innisfree 的 My Perfume Body， 味道是 Pink Molly Grass 粉黛乱子草，看起来有点像芦苇狗尾巴草。它的这个呢是这种按压头的，大概用的话会按2到3磅的样子吧，然后它就是香精感非常的重，廉价的香精感的感觉，就是跟这个相比起来啊，我知道不应该捧一个踩一个，但是我觉得他们两个摆在一起就真的是这个完全输了。而且它的价格哦，330毫升要15刀，我就觉得没有必要去买来试，除非你真的很喜欢的味道。下一个产品呢不是里面这个东西，它是 Laneige 的 Body Scrub，是 Ocean 的味道，然后用完之后被我洗干净拿来装桃胶了，所以我就不举着这个瓶子给大家看了。 Laneige 他们家有非常多好闻的洗浴产品，一般他们固定了几种味道，然后底下会有相似相同的产品出现这样子，所以它不只有 Ocean 的这个味道，还有非常多的其他味道，比如说 Cherry Blossom 啊。我是用完了这一盒之后呢，又去买了 Cherry Blossom 以及又回购了 Ocean 了。我觉得这一款产品就是中规中矩，它可以起到帮你去死皮的一个作用，让你的皮肤更加的细嫩啊、平滑，比如说你的手肘啊、膝盖这些部分的，但是没有非常非常显著的那种，比如说啊，你用完之后哇，我的死皮完全软化不见了，也没有那么神奇，好不好？就是一个你付的这个价钱，就是它有作用，就是你满足了的那种感觉，但是它没有到 wow 这种感觉，我觉得是性价比算是挺高的，可以去试一下的。而且我觉得他们家东西的味道都不是那种香精感非常重很廉价的那种。它还有两个 size 啊，我买的这个是 240g 的，原价是21刀，但是最近官网在打6折，所以折后是12.6刀，我觉得非常划算，我希望我发视频的时候它还在打折，不过他们家经常打折啦。下一个空瓶的呢是这个兰芝的 toner， 我买的这个是 for normal to dryskin 的，那这一款呢它就是会比较稠一点点，比较适合中性皮或者是干皮的，混合皮也 OK， 但是混合皮我觉得我夏天就不会想用它，夏天对我来说太厚重了，这是我冬天用完的。冬天用的话我觉得它基础保湿是有做到一个 OK 的程度的，包括它这个价格我觉得性价比也是在那个地方的。它唯一的问题就是香精感非常之重，韩国护肤系列的很多的一个通病吧，就是他们香精放非常多，那想买的话可能还是要去闻一下这个味道能不能接受再买。除此之外我觉得基础保湿是有做到不错的。下一支产品呢是这一个 Biosan 的角鲨烷加玫瑰水的这么一个油，那他们是有两个版本的，一个是这种戴维C玫瑰油的，另外一个就是纯角鲨烷的。这个玫瑰油的要贵非常多，首先它这个瓶身是不是很美很美很美，我是在打折的时候跟这个套装一起买的，当时是第一次试他们家的产品。那他们家的主打的就是角鲨烷，对护肤有一定研究的小伙伴应该知道角鲨烷是你皮肤保湿的一个非常重要的成分，这个玫瑰油的部分呢就是帮助你一个提亮抗氧化的。我个人是没有感受到这个玫瑰油的作用效果啦，更多是体现在它的味道上面，就是会有一股淡淡的玫瑰香呀，更多的是嗅觉上面的一个感受吧。那我用完这个之后呢，去买了他们家的纯的角鲨烷的那一支，那一支只要40多刀，这一支好像要60-70刀吧。相比起来的话呢，纯角鲨烷那个会更加的浓一点点，我就觉得如果不是真的非常贪图它的颜值的话呢，没有什么太大的必要。这两个产品我都觉得是不太适合夏天使用的，因为它是纯油的嘛，我个人认为夏天使用起来还是会比较有负担感的，我也不是很喜欢在头发上抹油什么，所以推荐冬天来临的时候小伙伴们可以入手。接下来将会出现一系列的美白精华们，首先要说的呢是 Ordinary 他们家的这一款含有2%的熊果苷加
加上一个玻尿酸的这么一个美白精华。熊果苷呢是美白护肤品里面非常重要的一个成分，如果对维 C 不耐受的小伙伴们呢，可以去尝试一下熊果苷这个成分，有阿尔法熊果苷以及贝塔熊果苷的。那这里面使用的是阿尔法，听说是会比贝塔的效果更加好的那种。它主要是帮助你美白、抑制黑色素，更多是针对比如说你脸上有斑啊，或者是有暗沉的地方啊，它可以非常好的帮你去提亮啊。各位注意一下，因为这个阿尔法熊果苷呢是不可以跟过酸的产品以及使用的哟，就是它需要在一个 pH 值5以上的那么一个环境才能更好的生存，去发挥一个作用。所以如果你要刷酸的那一天呢，就不要使用这个精华了。同时日间使用之后要注意擦防晒。那另外一个成分玻尿酸就不用说了，是帮助大家保湿，使你皮肤更紧致有水分，弹弹 QQ 的那种感觉的。这支产品呢虽说它没有把我的皮肤变得多么多么的白，但是我觉得它有帮助我，让我的肤色更加的均匀。就我使用了挺多美白精华的，其实没有任何一款让我觉得 wow 就是一个非常非常明显的一个美白的提升。但是美白产品呢几乎都是比较贵，价格又不菲，但这个性价比就很高。你知道一支才多少？一支才9刀。我当然要继续买它，30毫升9刀哎，谁怕谁来使管。就是它的成分这个性价比真的很高，并且它的使用感受非常的好。就是刚刚说了它是有玻尿酸的，不像很多美白精华你抹在脸上之后就是又黏搭搭呀，然后又干涩涩啊，就是也没有帮你保湿到。我就觉得它是在美白的同时也有帮助你去保湿，所以这款产品呢是非常的对我的胃口的。拿出来挤一管，然后滴一滴在左脸右脸额头这样子抹完之后，再滴一滴在我的脖子上。用完这两罐之后我又去买了两罐。下一个呢是 Oleg Harrison 的这一个Banana Bright VC Serum， 他们家其实是有另外一款叫做 The Truth Serum， 也是主打维 C 的，然后那个是更橘子感一点，然后这个叫做 Banana Bright， 我想说哦，跟橘子不一样哎，那我也来试试看好了，因为我之前试了橘子就感受不是非常的好。那它里面是含有15%的维他命 C， 5%的葡萄糖酸以及一个玻尿酸的。VC 呢，大家知道是拿来美白的，葡萄糖酸和玻尿酸呢就是用来保湿和抗氧化的。同样是30毫升，首先来说一下它的价格是83刀啊，那价格跟刚刚那个9刀就差非常多了吧？保湿感还 OK， 还不错，美白效果呢就是也就是不明显不怎么样。但是它有个很大的问题，就是涂完了之后你整个人就是一个 banana， 它就是让你的脸更黄了一层。我已经够黄了，我为什么还需要它来让我变得更黄？ Excuse me， 感觉是对我赤裸裸的嘲笑。用完这个我是不会再去用它了，就算它使用感受还 OK， 但如果不介意这一点的小伙伴，然后对 VC 有特别强的执着的小伙伴呢，你也可以去试一下啊、哦，因为他们连15%的这个含量我觉得还是 OK 的。然后同样提醒一下，这个白天用的话呢也要注意防晒。我在想我是不是对 VC 不感冒啊，就是 VC 在我这里效果是不是就不太大，我好像没有用到一款让我非常喜欢的 VC 产品。很多美白精华都是要100多刀的，比如说这一款 Drunk Elephant 他们家的这一个 C Firm Day Serum， 其实也就是一个维他命 C 啦。这个它的包装是这样，诶，扭出来的，是不是特别有意思？这款里面呢，它是有15%的维 C 以及1%的维 E。维生素 E 就是帮助你美白提亮的，同时它里面有一个叫 C 什么什么什么的抗衰老成分。官网给的 tips 说呢，要尽快用完，然后打开了之后最好放冰箱，保持一个活性。我觉得它的使用感受呢，就是非常的黏，橘子汽水一般的黏，不喜欢黏在我这里就输了。嗯，美白效果也没有很明显，嗯，然后又很贵，然后又不保湿，就整个就是无感。最贵的反而最无感，完全断掉了用下去的一个动力。这款我不是很推荐了。最后的这一款 Kiehl's 的精华呢，它的功效不是美白，主要是一个保湿抗衰老的修护的功能。这款我在多年前买过，但是用到一半一不小心被我给打碎了，超心疼的。那它是这一种滴管的油状的产品，比较适合中性皮、干皮，不适合油皮。作为混合皮的我呢，我夏天也不会使用它，感觉是冬天使用的话会比较好一点。它里面同样也是含有帮助你保湿的角鲨烷的，同时有月见草、薰衣草帮助你抗衰老、镇静皮肤。我自己还挺喜欢它的，冬天的时候应该会考虑回购。它这个味道闻起来也是比较镇静的那种，挺适合睡前使用。一般我拿它就是这样子滴一管或半管在手上，然后呢这样揉搓了之后呢
轻点在我的脸上以及脖子上，就是不要过多，不然的话会有一种很厚重的感觉。下面这三个空瓶呢，我一起拿出来的原因呢，是因为它们是一个系列的，都是 Fresh 家的一个 Lotus 莲花系列的一个 Face Cream， 蓝色的这是 Night Cream， 白色的是 Day Cream。 这个在我上一支空瓶机里面有讲，所以我在这里就不多说了，感兴趣的话呢可以去翻看一下我上一支空瓶机。这个产品我是非常推荐的，非常适合冬天使用的，夏天的话可能对我来说有一点点 too much， 但是冬天我非常推荐，非常推荐。下面一个新用的 cream 呢，不好意思，它是两个 sample， 但是我用的很开心。它是科黛丽他们家的一个 Venusaur's Moisturizing Sorbet， 这款 cream 呢相对的轻薄，更加适合春夏使用，不会让你的皮肤觉得有负担，但是保湿力度呢又是刚刚好。它里面是含一个他们最出名的葡萄水，就是帮助你保湿的，同时里面有葡萄籽的提取物，帮助你抗氧化，以及洋甘菊帮助你来镇静皮肤。用了它的感觉是非常的舒缓舒适，我会考虑购入正装。下面使用完的呢是 Tatcha 的一款 Silk Pony 眼霜，这款眼霜主要是帮你抗老、抗氧化、防衰老、保湿的。最主要的一个成分呢就是日本的白牡丹，可以在你眼下形成一个屏障，防干、防敏感，以及提取了一个真丝蛋白，帮助你来保湿，使你眼下更加有光泽。最后有他们一个 Hadase 3的一个抗衰老的一个成分吧。从它的包装其实就可以看出，它是给人营造一种小贵妇的感觉，它是一个白色的乳膏的那么一个质地，的确非常非常的顺滑，涂在眼下之后呢也不会有负担，很好的就给揉开了，你会觉得眼下形成一个保护屏障，不会有膜感，就挺舒服的吧。它这个保湿效果是有，但是我觉得我这个价格$78，说便宜它其实也不便宜了，我觉得很大一部分钱是花在它这个包装上面，感受上高于它的实际效果的那么一个产品吧。如果有这么一个预算的小伙伴可以买来试试看，我觉得也是 OK 不错的，但是更低价格效果差不多的应该也是可以找到。下面有空瓶的一个 Fresh 家的 Rose Face Matte， 它是一个中样30毫升的，那它里面呢真的就是有那种玫瑰本人的那种感觉，有玫瑰的块在里面的。那玫瑰这个成分主要是帮助你提亮皮肤，让你的皮肤更加的平滑呀，甚至有些抗氧化的成分啦。那除了玫瑰里面还会有一些芦荟、黄瓜提取物，帮助你平滑镇静你的皮肤。但是呢玫瑰呢，It's not my thing， 就是我不觉得它有什么让我的皮肤特别的镇静啊，或者让我皮肤特别的提亮啊，特别的保湿啊，没有。然后价格也没有很便宜，所以我不会继续回购，在我这里是一个不感冒的产品。但如果对玫瑰有非常执着的小伙伴呢，你可以去试一下，它的玫瑰真的还蛮玫瑰的。下一个是 Origins 他们家的这么一个菌菇面膜，注意它不是菌菇水，它是菌菇面膜，跟菌菇水是同一系列的。那里面的成分呢也是它那个菌菇灵芝提取物，让你皮肤更加的舒缓镇静去红，让你的皮肤更加的稳定。它是一个30毫升的小样，使用完之后我又去购买了正装，因为我觉得就是使用起来感受非常的好，奶绿奶绿色的这么一个乳霜挤出来的那种感觉，就用完之后你会觉得哇，我的皮肤好像都安静下来了呢，被安抚了呢那种感觉。我一般是会比如说晒了一天太阳，或者是今天化了很浓的妆，我就会使用它安慰一下我的皮肤，这样推荐小伙伴去试一下。下面空瓶了两个防晒产品，这两个产品其实上一支空瓶机也有讲过，但是因为夏天来了嘛，给大家再回顾一下，提醒一下。首先空瓶的是一个 Shiseido 家的小白瓶防晒，就是有 SPF 42的，里面是有一个这种珠的。这款产品呢不适合干皮，它抹出来之后呢会在脸上形成一个膜，那它膜不是那种油膜，它是那种干干的膜，所以呢干皮的话用起来可能会觉得它把你脸上的水分都吸掉了。再来它用了之后呢脸上会有一点提亮，就是它会有一个白色的膜，你懂我的意思吧。这个其实我是喜欢的，因为我不是把它当 primer 来使用的，所以这个对我来说是优点。第三点，它在你脸上成膜之后呢跟有一些 primer 就会撞，比如说我现在用的 Smashbox 的 primer， 它是一个像填平毛孔那种的嘛，因为它在你脸上成膜了，你再用那个的话就很容易搓泥，所以我一般直接就把它当做 primer 来使用。那我提到了这几点就是一个客观的事实了，在我这个地方好像几乎都是优点了，斟酌之后再去购买。我自己之前是空瓶过一两个了啊，现在还有一个囤货。这样提醒一下，丝芙兰有时候打折季呢会出那种很划算的套装，这一个原价是40，我之前买的时候好像有个套装它也是40，然后里面也包含了它的正装，所以小伙伴可以去翻看一下。最近我看的是有个套装是45刀的，比它多了5刀，然后里面多了两个小样吧。另外一个呢是露德
清的这个 SPF 110的一个防晒霜。这个呢，我是拿来擦身子的，刚刚呢主要是拿来擦脸的。这个的价格好像是20刀左右吧。使用感受呢，就是说第一，它的确也是会在身上成膜，它的油感呢就会更加重一点点，但是也不会有那种黏腻的感觉啊。我觉得是这么高的防晒系数的基础上，我可以接受的一个程度。然后再来第二点呢，就是它是有一点点的香味的，如果对香味很敏感的小伙伴呢，不要去买它。第三点，它是会给你的皮肤一个提亮的，就是你的皮肤也是会变白的，如果介意的小伙伴不要买它，但它在我这里是优点。最后第四点呢，如果你坐到你的朋友或者是男朋友车上呢，还是会留下痕迹的，所以是一个比较考验爱情友情的一个产品啊。但是同学们看看 SPF 110啊，这个系数真的很给力的吧，夏天是不是要擦起来？我感觉我又要被说是油头了，但是我明明有洗头。接下来空瓶呢是 Living Proof 家的这一个 Dry Shampoo， 它这一款是 Perfect Hair Day 的系列，它有另外一个系列是 Volume Up 的，但是我看好像 Perfect Hair Day 的这个评价是更高的，我自己只使用过这一款，然后我也很满意这一款了。通了一个正装198毫升以及一个小样装92毫升的，然后自己又买了一个 Jumbo Size， 大概是400毫升的样子吧，可见我对它的满意程度。在我这里它就是粉的量刚刚好，吸油的那个效果刚刚好，然后味道相近呢不是特别浓，是我 OK 的一个程度。那说一下我自己使用 dry shampoo 的时候啊，我一般不是白天的时候使用，我一般是晚上睡前使用，就是我不是每天都洗头，女孩应该不是每天都洗头吧，头发不好好像隔一天洗一次啊。那隔一天的那个隔的那一天呢，我就会在睡前喷 dry shampoo， 因为我比较喜欢头发干爽然后香喷喷的那种感觉去睡觉。在我这里它的干爽吸油的程度呢是非常在线的，然后也不会留下非常大片的那种白粉，所以我自己是很喜欢的，推荐小伙伴们去试一下。护肤的终于说完了，最后来说两个空瓶的化妆产品吧。因为疫情的原因也没怎么出门，所以化妆品也没有用的特别快啊。这其中一个空瓶的呢，就是一个 Etude House 家的这一个小猪联名的 Face Blur Primer。 这一款呢我自己之前是有空瓶过两三个的，虽然不都是跟小猪联名的，有的时候是樱花款的，有的时候是比如说原版呢，但是都是他们家这个 Face Blur 的，自己当时还是蛮喜欢的吧。它是里面带一个 SPF 33的 PA 加加，自带的一个防晒系数的 primer， 然后使用完的感受其实啊跟这个的感受有点相似，哎，除了一个它有更多的一个 face blur， 然后再来它的防晒没有这个高以外，我觉得还蛮相似的这个感觉，就它也会对你的皮肤进行一个提亮，让你的皮肤更加的有那种雾面柔焦的那种感觉吧。然后价格的话呢，我觉得也很 OK， 大概就是20刀往下的样子。方便买到这个牌子小伙伴呢，可以去试一下。最后空瓶的这个产品呢是 Anastasia 的这个眉笔 brow wiz， 我买的颜色呢是 medium brown。我非常非常推荐他们家这个眉笔，软硬度呢真的是刚刚好，它不会过软让你一下子就上色上的非常狠，也不会过硬不好上色，我就真觉得它控制的刚刚好，它可以让你画出根根分明的眉毛，同时也会让你的失误率降低，而且它也是那种细细的头的，完全转不出来了，全用完了。我如果是要在丝芙兰继续买眉笔的话，我应该就是会买它了。口好干，每次录空瓶记都口好干，终于录完啦。你们还喜欢这支视频吗？如果觉得这支视频有帮助的话呢，麻烦你们帮我点一个赞，同时不要忘记关注我的频道哟。如果对我有什么疑问呢，或者任何产品想要推荐给我的话呢，欢迎你们留言告诉我。那感谢你们观看啦，希望我们下次再见吧，拜拜。